大家好，我是艾菲尔，为你播报1月30号礼拜二个星座运势。首先恭喜的好运星座有水瓶座，在今天呢是事业顺心，好运降临，可以加薪。母羊座朋友恭喜有是坚持梦想，持续的努力呢可以纾困成功啊。那么射手座朋友恭喜你啊，今天呢出差洽公有偏财的好运气，而且业绩会非常好。两名星座今天要特别小心了，分别是狮子座朋友啊，身体比较疲倦啊，健康有所损害。那么巨蟹座朋友呢，在今天会得罪小人，建议你要避避风头。各星座在今天的幸运数字颜色推荐给大家，火象星座请用咖啡的颜色数字7，土象星座请用橘色数字4，风象星座请用白色数字2，水象星座请用紫色数字8。